就你这样的废物，怎么给我喂蓝？你怎么这么笨啊？什么都干不好。拿着你的工资滚！快狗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，今晚再不交租，你就给我滚出去！哼！站住！别跑！让开！不！宿主已确认，系统开启。人之所以选择逃避，是因为害怕失败。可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能把握住机会吗？系统融合完毕。走路都这么倒霉，我是招谁惹谁了？老板，来两张彩票，赶紧走。磨磨唧唧的，你刮不刮呀？中了。一百是中了，零是没中。莫非我能看到成功率？老板，再来十张。小伙子，差不多得了啊！那小赌怡情，这是你好几顿饭钱。我运气来了。挡也挡不住，来十张，行，给你。又没中，老板，这次我不要，再过来十张。哎呀，没中啊！你看，我说的没错吧？又没中，中奖了！老板，十万！系统提示，请勿投机取巧。收到。这么神奇，看来得好好研究一下这个能力。古玩奖，哎呦，小哥，看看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些古玩意儿都是我家祖传的。实话跟你说吧，我们家祖上可是唐太宗李世民。行，那我看看。得，你慢慢看啊。我能买到古玩的几率是100%。难道这些都是真品？可我总有点不对劲儿。我知道为什么全是100%了，是我对古玩的定义有问题。这些确实都是古董，但是朝代却不同，说不定根本就不值钱。我说小哥，你都蹲我这半天了，你是买还是不买啊？我再看看嘛，别着急啊，老板，这得讲究个眼缘。哎，行行行。我在这买到真品的概率0%，果然没一件真货。小哥，轻拿轻放啊，你这能赔得起吗？哟，小哥来了。您瞧一瞧，三国青铜器，清代青花瓷，保证件件都是不错的藏品。
你确定这些都是真的？瞧你说的，那还能有假？胖爷我混迹古玩界这么多年，从来不骗人。行，那我再瞧瞧。好嘞。我在这里买到10000以上的古玩概率是多少？ 2.4%。 听这意思，这里有值钱的古董。 100%。 我明白了，问的问题不同，系统反馈的概率也不同，得想个办法找到那个值钱的。哎，小哥，这有你想象的吗？我看这些啊都不怎么样，看不上眼。这个钱不是问题，还有吗？你看看这些，你长点眼。还真有啊，这些啊可是我千辛万苦从我农村老家运过来的，您瞧瞧。行，那我再仔细看看啊。这一件值钱的概率是多少？0%。这一件呢？0%。那这一件呢？0%。那一定就是你了，我的大宝贝。兜兜转转一大圈，原来你在这儿啊。赚大了。哎，小兄弟啊，是不是看中这件唐三彩了？我实话跟你说吧，这是我花大价钱收来的，你要是真想要的话，我原价给你9000。如果不还价，胖子肯定会警惕，万一不卖了，那我不是亏大了？你这价格让我再想想。哎，我当是啥呢，你报个数。你这价格让我再想想。哎，我当是啥呢，你报个数。我花4000从老板这里买到的成功率100%。我操，这就已经100%了。那1000呢？80%。2000还成交？哎呀，给，我看你有眼缘，就当交个朋友了。70块收来的东西，傻小子花了2000买了个破陶瓷，这钱也太好赚了吧？没有啊，这也没有。小姑娘，你找啥呢？老板，你这有一件唐三彩吗？哦，唐三彩啊，有是有。我花10000买。啊？不，5万。小姑娘，你说多少？5万。5万？如果觉得5万不行，我还可以再加。5万还可以再加？8万也不是不行。这样吧，10万吧。10万？你这是怎么了呀，老板？终日打雁，终被雁啄。糊涂，我糊涂啊！我的10万块！这样，我最多出15万。15？小姑娘，你听我说，刚刚这唐三彩被一个小伙子买走了。什么？买走了？小姑娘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回来。小伙子，30万怎么样？30万？30万？这小子运气也是没谁了，这唐三彩李老竟然愿意出30万来买他。50万怎么样？50万不够。也不知道从哪个摊位上淘到的，我估计啊现在那个老板肠子都悔青了。是啊。哎，年轻人，我看你是个明白人，知道唐三彩的价值，给个价吧。80万。一口价，这下麻烦了。80万，10万！哎，老胡，你怎么了？80万，10万！老胡，你怎么了？不过这小子运气也没谁了。老胡，我看这也不像你啊，该不会这唐三彩是从你手上买来的吧？怎么可能呢？胖爷我混古玩界几十年，这怎么可能看走眼呢？如果这东西真从我这出来的，我还能不知道它的价值？你们说什么？也对哦。80万，一口价。80万，不要了。85万。啊，85万了？
哎，老板，你也来了？我刚才在你那儿花2000块钱买的唐三彩，居然能卖85万。哦，老胡，没想到啊，整个古玩市场最精明、最抠门的老胡也有今天。你就认栽了吧？哎呀，我一世英名全毁了。小姑娘，你这就不对了吧？我已经跟小伙子说好价格了，你这么横插一下算什么意思？先生，您这不是还没完成交易吗？86万。87万。88万。100万。姑娘，城南老孙头和你什么关系？是我爷爷。难怪了。老孙头老是跟我说起的那个宝贝孙女孙爱琳，是不是你？是的。真是大水冲了龙王庙了。丫头，这件唐三彩是你给爷爷买的吧？对，是给他买的。哎呀，两位财神，咱能不能一会儿再攀亲戚？我唐三彩你们还买不买了？买，当然要买。那你们谁买？给。哎，孙丫头，咱们加个微信吧。谁是你孙丫头？孙丫头，我看你这么喜欢文玩古剑，这么的，下次我淘到东西啊，我还是联系你了，孙丫头。下次我淘到东西啊，还是联系你吧，孙丫头。别老叫我孙丫头，搞得好像你比我大多少似的。两位小朋友啊，我就先走了，再见。哎，等一下，让我算算啊。哦，97年的。哎，我再算算啊。6月，不对，5月，啊，4月17啊。我去，真的假的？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过来，我告诉你。你过来又不吃了你。你猜。我说孙丫头，你这样盯着我，我会不好意思的。哎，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不过实话告诉你啊，其实啊，我是算出来。哼，算命的，骗子。看来骗你。算命的骗子。哎，你别把所有的算命师都当成骗子好不好？我和那些天桥的算命师可不一样。谁知道你是不是在哪看过我的出生资料？你还不信？我操，真的假的？男朋友都没有谈过？逗一下的。我操我操我操。孙丫头，你听我一句劝啊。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啊。你还不明白吗？行了，我走了，拜拜。喂，那谁？我不叫那谁，我叫秦爱德。秦爱德，跟我来一下。走啊！哎哎哎，疼啊！小女孩手劲怎么那么大？说吧，你怎么知道的？知道什么？我和他的事。我当然是掐指算出来的。别跟我胡说八道。行了，有空联系啊。退了。哦，对了，我真是个算命的啊！他怎么在这儿？那个孙丫头，我刚又给你补了一卦，你的事儿大概是瞒不过去了，你家里应该也都知道，你还是想好退路。算命的，什么意思啊？面上的意思。哦，对了，恭喜你啊，5分钟内你家里应该会打电话找你。你妈。妈什么妈？你要还当我是你妈，在半小时之内赶紧回来。喂，姑妈，怎么了？我给你安排了相亲。什么？相亲？什么？相亲？对，明天上午10点。哎呀，这些儿女情长，
会让我心烦意乱的。你个臭小子，王家就你一个独子。哦，哎呀，姑妈，我知道了啊。那个今天上午十点是吧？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啊。我王二狗作为一个男人，一个有风度有情调的男人，有必要提前一点时间到达咖啡店等候。他怎么这么早就来了？哇，这身材，这大长腿，这我操！孙丫头，他怎么来了？月姐姐，你别这样。行了，艾琳，我知道我自己在做什么。孙丫头，她怎么来了？这柳月的家里突然这么急的给她安排相亲，不会是因为我昨天说的那几句话的连锁反应吧？100%。她这眼神怎么感觉要杀了我一样？你就是王二狗？嗯，是的。你看起来不错，做我的男朋友吧。这也太快了吧。我不漂亮吗？嗯，漂亮。我身材不好吗？嗯，挺好的。那你是对哪里不满意？实话跟你说吧，我没房没车没存款，而且还没工作。这些我都不在意。我有房有车，还有一家上市公司，会烧饭做菜，会家里一切大大小小的家务。这柳月这么做难道是为了孙丫头？100%。而且我从来没有过男朋友。啊？既然如此，那我们走吧。我的脚好像扭到了。是这里痛吗？别摸脚。是这里吗？还是这里？这里？不是那儿。不要。看这样子，相亲是认真的。100%。真的要跟我交往啊？100%。我跟父母说了，今晚带你回家。月姐姐。我们继续走。月姐姐。你不能跟这个男人走，过去的事你难道忘了吗？海琳，这一切都已经结束了。我不信。月姐姐，你难道真的要跟一个臭男人在一起吗？男人没有一个好东西。你说什么呢？什么叫男人没有一个好东西？你闭嘴。海琳，你自己都说了那是以前的事。你都怪你究竟对月姐姐做了什么。你都怪你究竟对月姐姐做了什么？艾琳，这不关二狗的事，这是我的选择。你看，我已经没有那么讨厌男人了。我不信。艾琳，我是认真的。二狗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其实我是……我猜到了。你难道不介意吗？不介意啊。抱歉，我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适应我们之间的关系。所以你就真的打算随便找一个男人吗？我想快点结束这一切。难道你就不怕我？你的眼睛很干净，眼睛是不会骗人的。你放心吧，我会慢慢来的。我们就从牵手开始吧。我们就从牵手开始吧。谢谢你。对了，以后我就叫你月儿了。好呀。哦，对了，等一下去你爸妈家，有需要注意的吗？我爸妈还不知道我之前的事，希望你能保密。
放心吧，我会保密的。走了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怎么就回来了？是不是又放人家鸽子了？玉儿，这位是？妈，这是二狗，是你宝贝女儿的男朋友。阿姨好。二狗？男朋友？嗯。你这丫头，早有男朋友了，怎么不说一下？害我跟你爸一直给你张罗找对象的事情，还以为你要……妈，二狗就是今天相亲的对象。那你们……哦，二狗他其实是我高中同学。哦，怪不得，玉儿他爸，咱们闺女有男朋友了。啊？什么？玉儿他爸，咱们闺女有男朋友了。啊？什么？真的假的？哎呀，太好了，月儿，你终于找到男朋友了。是啊是啊，哎呀，感谢祖上积德。爸妈，我是不是你们亲生的？你们宝贝女儿就这么难找男朋友吗？难道不是吗？你还笑？哎，月儿，人家是来做客的，不是来受你小姐脾气的。二狗，带你去月儿房间看看。这边这边，我们先去月儿房间。哎呀，别叫了，都二十好几的人了，能不能淑女点儿？就是就是。二狗啊，这是月儿的房间，你先坐一下，我跟他爸给你们准备点水果啊。哎，去吧你。不，阿姨，你这坐坐坐。你可真好看。玉儿，你可真好看。系统，我能亲她吗？80%，75%，70%，65%。那要是真敢动我女儿，哎，这不是你要试探吗？我觉得小伙子挺好的，再听听。60%，50%。啊！玉儿，你们没事吧？你们俩，我们去给你们准备吃的啊！继续继续。二狗，你没事吧？还没准备好，对不起。痛死了！你没事吧？来来来，二狗吃水果，他爸刚去买的，这儿有猕猴桃、黄桃，老板说这些最补了。你继续，嗯，你们继续继续。你妈也挺好客的。阿狗啊，这个是烧烤摊买来的韭菜，这个吃了对男人好啊。爸，你说什么呢？哎呀，不懂，让他使劲吃啊。今天不早了，我要不还是先回去吧。阿狗，你先等一下。叔叔阿姨，今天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什么叔叔阿姨，太见外了，以后啊叫爸妈就可以了。对对对，以后啊月月怎么叫你就怎么叫。爸妈，二狗啊这就回去了，再待会儿吧。今天就不待了，太晚了。妈，二狗今天还有特别重要的事情。那你下次一定要来啊。一定。那明天有时间吗？妈，走了。多好的孩子啊。胡老板，怎么样啊，今天有没有去乡下农村收什么玩意儿啊？哎，小兄弟啊，你来得可真巧，我昨天连夜从村里收了几个不错的苦玩，
要不然来瞧瞧？瞧瞧。臭小子，看我不宰死你！何老板，今天有没有去乡下农村收什么玩意儿啊？我怎么感觉这地方不对劲？100%。他怎么卖假货坑我吗？100%。我靠，这么黑的心吗？100%。臭小子，看我不宰死你！我操，人与人之间的信任还有没有了？我不就花了2000多在你这买了个唐三彩吗？也就转手赚了100多万而已，你至于吗？100%。百分百你妹啊！什么妹啊？啊，没事。那个胡老板，上上眼呗。好嘞，好嘞。闭眼。来，你这边请。来，瞧瞧。卖什么关子呢？这可是我从山里古村收来的。哦，青铜器啊。胖爷，我专门打听过，听他们村里说，他们祖上是靠李世民发家的，所以这青铜器绝对是真的。还真能忽悠啊。那这几个破那这几个玩意儿啊，胡老板打算怎么卖啊？这看到你老顾客的份上。正说60啊。哎呀，胡老板呐，你也太客气了吧。5件青铜器你只要60。而且做工还那么的精美。这最起码也得100块吧。你别激动啊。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吃亏的啊。这都是假的吧。20%。竟然有真币。这都是假的吧。20%。什么？竟然有真品？不是这个。哼，原来你藏在这儿啊。这就是值大钱的古董。100%。这回赚大发了。胖爷，我看你顺眼，这几件60万拿走。千真万确。是不是觉得贵了？我呢再给你打个折，老熟人了，50万。成交。支付宝到账50万元。这小姑娘怎么来了？难道？站住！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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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孙爱玲，你怎么这么蠢啊？那个谁，你给我站住！小姑娘，你怎么来了？老板，你昨天是不是订了一批青铜器？我愿意花10000块钱买回来。青铜器啊，那怎么了？没什么，不过里面有一件青铜爵，是我爷爷的得意之作，是非卖品，让我昨天不小心给摆在货架上了。哦，20000，我愿意出20000再买回来，你看可以吗？小姑娘，您这30000。小姑娘，你听我说。50000。小姑�娘，你听我说呀，你100000。哎呀，小姑娘，你听我说，这个青铜器刚让别人买走了。买走了？哎呀，你别着急呀。我跟你说，虽然这是你爷爷的得意之作，但它毕竟是个赝品，不值钱呢。谁告诉你这是件赝品了？这是我们家祖上传下来的，有人出价10000000，我爷爷都拒绝了。1000万？请问那个人去哪儿了？谢谢，小哥，你这件青铜爵是从哪儿收来的？这是我刚才花50万在楼下市场里淘的，听说啊，
是3万块钱收来的。你觉不觉得这个很像老爷的那一战舰？那卖你的人是男是女？男的，市场上都叫他老胡。原来是胡老六那小子。哈、啊，老板娘这是？孙小姐家中有一件祖传的青铜爵，可以说与你这件一模一样。我还以为是妹妹偷偷拿出来卖呢。哦，这样。既然有一模一样的东西，未免也太巧了吧？100%。先生，没事吧？茶太烫了。小哥，我也实话给你兜个底。如果放的拍卖会的话，价值1200万。小哥，我也实话给你兜个底。如果放的拍卖会的话，价值在1200万左右。而且这最近就有一场拍卖会，是在3个月之后。你如果不介意的话，我愿意出价900万。哦，900万呢？你也别嫌900万便宜啊。若真放的拍卖会，各种佣金、手续、证明。对，孙老板都这么说了，再拒绝那就是我不识趣了。支付宝吧。孙老板，宝贝是您的，我就不多打扰了。请等一下，这是我的名片，你以后若是淘到什么好东西，可以随时联系我，我一定给你一个满意的价格。明白，孙老板，走了。怎么是你啊？好巧啊！巧什么巧？让开！啊！怎么了？对了，你来这儿干嘛？是不是你？孙丫头，我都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是不是卖给我姐姐一件青铜爵？对啊，我刚卖的，卖了900多万。谁让你卖的？你怎么还耍流氓啊？你这家伙！再说了，这是我的东西，我自然能卖了。对了，你究竟对月姐姐用了什么手段？如果你不如实招来，信不信我杀了你？丫头，你老这么壁咚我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臭男人！哎，丽阳姐，你妹妹来了，你给我等着！你给我等着！小哥，快过来呀、啊！哎，小哥，我卖给你的东西还在吗？卖了呀。卖了？对啊。卖给谁了？鬼雅阁的孙老板。卖了多少钱？也就900万吧。九百万？对啊。所以我说啊，多亏了胡老板，要不是你强烈的推荐我过来看看，我也不会一下子成了千万富翁啊。不说了不说了，这天色也不早了，明天提辆车往了，先走了。慢走啊，妈妈，我的门儿里没油了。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能让姐姐发现。要自然要自然要自然。艾琳，姐姐，你整天毛手毛脚的，今天怎么有空来姐姐这里？我今天去了那个。走，带你上楼看个好东西。好东西？嗯，什么好东西？待会儿看到了你不就知道了吗？来，跟姐姐来。艾琳啊，你有没有觉得这件青铜爵很眼熟？是有点眼熟哈。是吧？这世上竟然有如此相似的两件青铜爵流传下来，还真是奇迹，你说是不是？对，一定是奇迹。
你怎么了？这么魂不守舍的，是不是生病了？哎呦，姐，怎么了？我感觉身体不舒服，我得去医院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这火急火燎、大大咧咧的，这以后怎么嫁得出去啊？艾琳呀，你有没有觉得这件青铜爵很眼熟？是有点眼熟哈。你这怎么了？今天感觉魂不守舍的，生病了？啊，对，姐，我身体有点不舒服，我先去医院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臭丫头，你慢点！你这火急火燎、大大咧咧的，这以后怎么嫁得出去啊？孙小姐，一提到这青铜爵，艾琳就有些不自然。你说会不会是？哦，喂，爸，你在家吗？你快看看爷爷的那件青铜爵被你宝贝女儿艾琳放哪儿了。王二狗，这丫头该不会还没死心吧？100%。王二狗。这丫头该不会还没死心吧？100%。我怎么觉得没好事呢？100%。她不会是来找我麻烦的吧？100%。哎呀，孙丫头，怎么了？又有什么事啊？什么事情你不清楚吗？上次青铜爵的事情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我自己花钱买的呀。不是这个事儿。那是什么事儿啊？你到底对月姐姐做了什么？这个东西两情相悦，没办法。胡说八道，她怎么会喜欢你们这帮？怎么会喜欢你？再这么说就不礼貌了啊！闭嘴！我不允许任何人伤害月姐姐，你肯定是用了什么下贱手段。小姑娘，要不算了，这种男人啊，不值得你选。天涯何处无芳草，更何况还是根杂草，何必呢？滚！哦，好嘞，好嘞。滚！哎，好嘞，好嘞。喂，爸，找到了吗？行，我知道了。喂，姐姐。死丫头，你现在在哪儿？我在奶奶店里呢。孙爱离，你别以为有奶奶车就可以为所欲为。死丫头，你吼那么大声干嘛？不能好好说吗？奶奶，我。下次再被我见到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喂，干嘛呢？哎呀，终于办完了，明天还是得去提个车玩玩。不错。这不孙丫头吗？哪儿都有她。后面的人谁啊？贼眉鼠眼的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。100%。哦，流氓劫匪啊，看着是。100%。哎，你干嘛呢？说的就是你。王二狗。哎，哎，正找你呢，你个死变态！你怎么勾搭吕洞宾啊？要不是看你是个美女的份上，我才懒得搭救你。你别打岔。刚刚有人跟着你。别再想用这种方法跑掉。我真是无语。100万。什么100万？你们男人都一样，你接近月姐姐不就是看她有钱吗？孙丫头，我都跟你说多少遍了，我对月儿是认真的。200万，只要你现在答应，我立马转给你。200万，只要你现在答应，我立马转给你。不是啊。300万，你听我说。500万，700万，1000万，够了，孙爱玲，我不缺钱。1000万都满足不了你了吗？
那你直接开个价吧，多少钱你才敢离开月姐姐？我是真的不缺钱，我昨天晚上的营收还有1000万呢。那你告诉我，你到底怎么样才肯离开月姐姐？孙爱玲，我承认我在你们两个之间确实是个外人，但是你用这样的方式是保护不了月儿的，月儿以后要生儿育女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给她幸福生活？月姐姐的幸福一定会守护的，爱玲知道怎么做的。什么情况？孙爱玲，我承认我在你们两个之间确实是个外人，但是你用这样的方式是保护不了月儿的，月儿以后要生儿育女，你怎么给她幸福生活？月姐姐的幸福我一定会守护的，艾琳知道怎么做了。我竟然被一个小姑娘强吻了，系统100%。孙爱玲，你疯了？你要干嘛？我愿意嫁给你，你能放过月姐姐吗？这丫头不会有什么阴谋吧？0%。只要能继续跟月姐姐生活在一起，哪怕……孙丫头，你可别想不开啊！我不是那种随便的人。你没有经历过那些事情，你怎么知道？不是，你跟月儿到底经历了什么呀？你愿意听我讲个故事吗？你说吧。2年前，有一个女孩独自一个人去山里旅游，在山脚下认识了另外一个同样来旅游的女孩，两人结伴同行，以姐妹相称。然而他们进山没多久就遇到了逃犯，两个女孩就这样被逃犯当作人质一路挟持。突然，别动，姐姐为了保护妹妹，替她挡下了那颗致命的子弹，昏倒在一片血泊之中。从那一刻起，妹妹的心就属于那个为她挡下了那颗子弹的姐姐。从那一刻起，妹妹的心就属于那个为她挡下了那颗子弹的姐姐，发誓今生都要保护她。现在你明白了吗？我明白了，你对月儿是真心的。那么换我嫁给你，你放过月姐姐吧。放心，我不会让月月再受到伤害。所以啊，我不能答应你。孙丫头，我是不会放弃月儿的。喂，月儿。二哥。怎么了？想我了？我想带你去个地方。好啊，去哪里找你啊？晚上8点，我们在帝都豪丁小区门口见面。好。喂，月儿。二哥。怎么了？想我了？我想带你去个地方。好啊，去哪里找你啊？晚上8点，我们在帝都豪丁小区门口见面。好。月儿，找我有什么事啊？我想带你看看我们未来一起生活的地方。是吗？哇，想不到啊。没想到什么？没想到月儿还是个小富婆呢。我带你参观一下。二哥，你先坐一会儿，我去切点水果。去吧。哎呀，
二狗，你先坐一会儿，我去切点水果。去吧。哎呀，接下来该去哪儿赚钱呢？难道又要去捡漏？捡漏这个事情太玄乎，虽然有超能力吧，但也不能百分百捡漏啊。行，明天去古玩街捡漏几率是100%。明天去捡五件漏的成功率是0%。四件呢？0%。三件呢？100%。三件。难道明天可以捡到那三件漏的宝贝？又是胡老板呢？66.6%。胡老板，胡老板，你可真是我的小福星啊！啊，散财童子啊！二狗，你在笑什么呢？哎呀，胡老板，你可真是我的小福星啊，散财童子啊！二狗，你在笑什么呢？啊，我在想我们幸福的未来，一起生儿育女，多开心啊！其实我有调查过你。你调查我？你一定很失望吧？不是的，相貌和财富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给我的感觉。感觉？什么感觉？虽然我们相处的时间不多，但是和你在一起的感觉很踏实。我也是个正常男人，这谁忍得住啊？我也是个正常男人，这谁忍得住啊？不要！月儿，你怎么了？我想到一些不好的画面，对不起。没事的，二狗，我可以的。王二狗，这你都忍得住？0%。啊，玉儿，你不用勉强自己的。玉儿，你不要担心，我们顺其自然。嗯，我先走了，你想我再给我打电话啊？留下来陪我。哎，我会温柔一点的。嗯，我这腰啊，哎呀，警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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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这是发生交通事故了，100%！我操，交通事故啊！如果不是交通事故，该不会是有歹徒吧？100%！歹徒劫车，100%！歹徒劫持人质，100%！难道是放火？100%！难道是放火？100%！我能阻止歹徒的成功率0%。如果方法对了，没有人员伤亡的可能性75%。现在报警有多大的成功率93.46%。110报警中心，请问有什么事情吗？有歹徒要在公交车上纵火。什么？歹徒公交车纵火？对。我现在在50路公交车上，刚从玫瑰星城到下一站万盛广场，车上差不多三五个人吧，歹徒就在其中。这位先生，我现在已经通知附近的巡警，请务必要快一点，到下一站的车程就只有10分钟。歹徒如果在中途纵火的话，很有可能会导致人员伤亡。歹徒不会是用汽油纵火吧？100%！先生，先生，歹徒如果在中途纵火的话，很有可能会导致人员伤亡。歹徒不会是用汽油纵火吧？100%！先生，先生，你还在听吗？先生，喂，歹徒手上有汽油，你们给支援的时候千万要小心，小心歹徒狗急跳墙啊！你确定吗？报假警可是要被刑拘的。我确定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行，我这次英勇牺牲的概率是3.8%。行，我配合你们。那个，我怎么联系那位警官？他现在已经观察到公交车上的异动了。这个也不是，那个也不是，所有都确定了，为什么会没有呢？不会是司机吧？所有都确定了，为什么会没有呢？等等，不会是司机吧？100%！楚南，他是这次的刑警。楚南，别回头，放轻松一点。事情都知道了吗？嗯。司机就是歹徒。别去看，你听我的，我们这样。渣男，我不爱你了，别老跟着我。什么意思啊？如昔如昔。哦，亲爱的，对不起啊，我绝对不会再犯了。走开！师傅，停车！车没到站，不能停车。亲爱的，你原谅我最后一次好吗？师傅，快停车！师傅，你要是不停车，我跳车了。哎。这次的事儿你怎么知道的？哦，我看他鬼鬼祟祟的，一看就不像是好人，纯属瞎猜。瞎猜？啊？那5年前村头王寡妇被杀一案，谁是凶手啊？这我怎么会知道啊？一会儿跟我回去啊，录个口供。楚副队，嫌疑犯已经完成抓捕，从车上搜出一大桶汽油，大概9公升左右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收队吧，一会儿带举报人回去录个口供。什么举报人？啊？小爷才没时间陪你玩呢，老同学，对不起了。收队。啊，阿雷，
儿女情长，还是慢慢来吧，赚钱才是正事。出发。昨天说今天能捡漏，看来啊，还是熟悉的节奏。小宝贝儿，我来了。什么？胡老六今天不在啊？对啊，他昨个又去乡下淘货去了，明儿才回。那今天的宝不是胡老六这里捡的？100%。也无所谓了，能捡漏就行。0%。0%？什么意思？是我捡不到宝？怎么跟昨天说的不一样？显示有宝贝，但是却捡不到。哎呀，不管了不管了，而且都一样，这宝贝难道还会飞不成吗？让我看看啊，怎么跟昨天说的不一样啊？显示有宝贝，但是却捡不到。哎呀，不管了不管了，而且都一样，这宝贝难不成还会飞吗？让我看看啊，老板啊，这个多少钱？你说这个呀，3000，你要是要的话95折。95折？我看这5折还差不多。行，成交。哎，5折就5折，认了认了，这不就是捡到了吗？系统怎么说失败了？老板，扫码。哎，老板啊，3000原价我要了。哎，我这就给你包上啊。这是冤家路窄啊。哎，大哥，这讲究个先来后到啊。我出10000。啊，10000啊。30000。这丫头就是诚心的，这下摊主猜到这东西价值不菲，不会轻易再卖了。我出50000。50000？你要是再抬价，这垃圾就归你。30000。30000？这丫头就是诚心的，这下摊主猜到这东西价值不菲，不会轻易再卖了。我出50000。50000？你要是再抬价，这垃圾就归你了。行，我出100000。10000？可恶，骗不过这丫头，还要继续抬价的话。想演戏诓我，就算我真买个假货又如何？好，算你狠。这看起来确实像个真品，这王二狗果然有古怪。老板，送我家去。哎，我这就给你包上。孙爱玲，你跟着我干嘛？这路又不是你家修的。孙爱玲，你跟着我干嘛？这路又不是你家修的。老板，这个10000。20000。老板，这个3000。10000，我要了。孙爱玲，诚心的10000。天天盯着我干嘛？我这不是相信你的眼光吗？少来。王二狗，26岁，云州城人，家境普通，无业游民，突然之间多出900多万，你这才花的未免有些太突然了吧。你调查我？我靠运气捡的漏，合法收入啊。哼，合法收入啊？你不是说自己能掐会算吗？难道你能算到自己会捡漏？我不管你是怎么做到的，从今天起你的财路都难得我断定了。至于吗？想出人头地这么难吗？我不管你是怎么做到的，从今天起你的财路姑奶奶我断定了。至于吗？想出人头地这么难吗？孙爱玲，今天你一再恶意加价，我大人有大量，不和你计较，现在你又说要断我的财路。怎么，你不相信我能做到？我的财路可不是你说断就能断的。见棺材不落泪。一会儿我们这样。这王二狗在搞什么？光聊天不买东西。系统，孙爱玲上当成功率是多少？100%。这就完了，走。各位老板，
我呢，想打包你们店里所有的东西。各位老板，我呢，想打包你们店里所有的东西。原来王二狗是想买下这些店所有的东西。以为这样我就没办法了？几位老板，咱们就按刚才商量好的来，行不行？行。行。慢着，你们店里的东西我都要了。你不要捣乱。你的财路今天我断定了。我知道你有钱，但各位老板的东西也不在少数，你付得出来吗？还小瞧本姑娘。老板，算个总价吧。哎，收到了收到了。你的财路我已经断了。小丫头，后悔的。老板们，就按刚刚说的，我们五五分账。支付宝到账15万，支付宝到账21万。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支付宝到账15万，支付宝到账21万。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你们串通好了。跟你说了，我的财路可不是你能断的。慢走啊，不送。系统已升级。系统升级了？是的，系统升级了。闭嘴。这么说来的话，还有点想胡老六了。谁又想我了？柳玉。那位富商是谁？明城财团的老板柳月，与他有商务上的合作，准备联姻。系统升级了，变得这么智能。算了，不管了。明城财团的老板柳月，与他有商务上的合作，准备联姻。系统升级了，变得这么智能。算了，不管了。果然还是要门当户对啊。安心赚钱才是正事，想什么呢？哎呀，还是要在古玩圈里找个帮手，毕竟这才是我的圈子。哎，胡老六在做什么？不知道有没有淘到什么宝贝？嗯，哎呀，真是奇了，他在古玩界又有门路，又能说会道的，我不方便出面的地方，他还能帮我冲锋陷阵。有他做辅助，这圈子不就简单了吗？就这么办。喂，你们怎么还没到？我都等你们半天了，你们快一点行不行？哎呀，我操！怎么是你这个瘟神啊？吴燕，别那么大火气嘛。我今天来找你是谈合作的。什么？合作？吴燕，别那么大火气嘛！我今天来找你是谈合作的。什么？合作？啊！吴燕，你想想，你是吉星高照，每次都能看到好宝贝，而我呢，是目光如炬，每次都能发现真宝贝。咱俩要是合作，那不是天作之合吗？哎，别着急，咱们要是能合作，以后卖出去的东西啊，咱们五五分，怎么样？你小子想的可真美啊！你前后两次在我这里捡漏，吃肉喝汤一条龙，我连碗底都没得填，你还跟我谈合作？滚！算了，不管怎么说，反正有的是机会拿下的，迟早把他治得服服帖帖的。行，胡爷，你先忙，我走了。哎，走走走走走。哎呦，你们俩怎么才来啊？路上有事儿。东西呢？拿来了吗？快给我上上眼。那胡爷，我先撤了啊，你先忙。快走快走。哎呦，你们俩怎么才来啊？这胡老六似乎有大买卖啊。
东西呢？拿来了吗？快给我赏赏眼。给大半。吴老板，这个我们看过了，铁定是嬴政那把太阿剑没跑了。嬴政的太阿剑，这故事是真敢编呐！胡老六看的倒是够仔细的，这剑难道是真的？这剑真品概率0%。胖爷，我自己会看。东西是个好东西，说个数吧。胡老六有病吗？假货他也买？还是说这剑做的太逼真，胡老六没看出来？胡老六识破的概率是0%。胡老六是个老油条，连他都能瞒过去，造假水平蛮高的。可惜还是瞒不过我的火眼金睛。不过这剑问题到底出在哪？你的火眼金睛呢？喂，这次正好可以拉拢一把。这个人情他岂敢不理，正好让他知道小爷我的手段。说个数吧。哎呀，有我坑他就够了，别人啊想都别想。行了，别藏了，把你这把满级的 SSR 太阿剑拿出来给我瞅瞅。这不人手手冲一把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字面意思，这剑无论从形制、品相还是包浆残损，完全是没有问题。胖爷，我混古玩界这么多年，这剑我还没看错。啊，我明白了，合着你就指着我一个人坑啊？如果我有办法证明它是假的，你跟我混。哼，这要是真的呢？我看你是想跟我混吧？老子才不带你呢！你就说吧，这剑你打算卖多少钱？我就说你想截我的胡，50万，怎么了？好。50万是吧？如果我错了，我给你500万。哼，这剑要是真的呢？我看你是想跟我混吧？老子才不带你呢！你就说吧，这剑你打算卖多少钱？我就说你想截我的胡，这50万怎么了？如果我错了，我给你500万。哟呵，这可是你说的。嗯。这剑老子就不信它是假的。来，王老师，给我开个眼，让我看看你怎么证明它是假的。不是，你要干嘛？不是，姓王的，你疯了吗？姐，闪开闪开。姓王的，来，你自己看，这秦朝他有二维码吗？还是嬴政他有微信啊？啊，啥情况？你敢骗老子？这可真快，下次见到一次打一次。你怎么知道这剑是假的？你怎么知道这剑是假的啊？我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俩人是你雇来的是不是？我呸！我要是有那手艺，我还找你合作，动动脑子，嘚儿啊！至于我怎么知道的，这招就叫做山人自有妙法。你爱说不说，胖爷我不稀罕听。刚才说好的，以后跟我混了。可别，您高深莫测，别到时候把我卖了，我还帮您数钱呢。您可是另请高明吧。胡老六，你这就不讲究了啊。我胡老六就是古玩市场一淘货的，讲什么诚信啊？合作呢咱就别合作了。但胖爷我恩怨分明。这剑就当我答谢你了。哇，竟然是把真品。胡老六，这可不是我要坑你啊。这剑就当我答谢你了。哇，竟然是把真品。胡老六，这可不是我要坑你啊。胡老六，这把剑多少钱？开个价，我绝对不还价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你刚刚帮了我，这个剑我行，谢谢。哎，走得这么快？胡老六真是挺惨的，得找个机会让他大赚一笔，不然我也过意不去啊。哈哈哈哈哈哈！
这双古剑刚好作为厚礼送给孙老板。王二狗啊，你又来我姐姐这干嘛？正好今天新仇旧恨一起算。这双古剑刚好作为厚礼送给孙老板。王二狗，你又来我姐姐这干嘛？正好今天新仇旧恨一起算。好，艾琳，越来越不像话，把花瓶放下，回去给我好好反省。王二狗，你给我等着，让小哥见笑了。我这妹妹呀，被家里人惯坏了。孙丫头直率坦诚，挺好的。来坐，我们边喝茶边聊。行。梁姐，您的藏品果然不同凡响啊。嗨，都是些拿不出手的。王先生这次过来应该是又得了什么宝贝了吧。来梁姐，赏赏眼。似乎是东汉时期的宝贝呢。寻常之物，只有这种善品才能配得上有您这样资历之人。来梁姐，赏赏眼。似乎是东汉时期的宝贝呢。寻常之物，只有这种善品才能配得上有您这样资历之人。这把又如何？如果是玄德公早年所配之剑，那价格可再翻十倍。好眼力，所以这把好剑得要有一个好的归宿，小子我愿赠与丽阳姐，交使您这个朋友。如果是卖给那些国际买家，那将是天价。文玩一道讲究的是物逢良主，别人出再高的价格都不卖。来小哥喝茶。什么情况？莫非孙丽阳对这剑不满意？对剑满意百分之一百。还是对我不满意？对你满意百分之十。来小哥喝茶。什么情况？莫非孙丽阳对这剑不满意？对剑满意百分之一百。还是对我不满意？对你满意百分之十。王先生这礼物太过贵重，我可不敢收。再者，我看重的是品行和能力，和这礼物的轻重没有关系。我看我们还是钱货两清吧。这是赤裸裸的拒绝，嫌弃我没资格和他交友呗。不够资格百分之一百。这剑啊，我按照市场价500万。他这是隐瞒。我是胡老六那里，这女的有点意思，看来不用点真本事是拿不下她了。啊，有了。嗯，在商言商，梁姐，如果是您要买的话，那价格可就不是这个价格了。梁姐，如果是您要买的话，那价格可就不是这个价格了。你什么意思？刚才丽阳姐说了，如果这件物品是当年刘备所配之物，那价格将会翻十倍。你就这么确定此物是玄德公所配？正如丽阳姐看到的，我年纪轻轻，如果出手就是真品。确实，莫非是有些家血渊源？实不相瞒，小的确实有些家学在，但是不是文玩剑谋，而是占卜推算。王先生通晓艺术，这些都是算出来的？那自然，不仅是文玩可以推算，所有的事情都一样。比如你妹妹孙爱玲现在就在楼梯口偷听。去看看。现在你相信了吗？或许是王先生听到了动静，猜到是艾琳，就这么让我相信显然不够。这姐妹果然不好对付。那我要怎么样你才相信我？王先生能掐会算，这问题不该问我呀。为反将一军，得想办法说服他，不然就再也没有合作机会了。
我收复孙立阳的可能性 89%。 有这么高吗？那我应该……哦，如果能将房间里的古玩都说出来，说不定能说服他。好，就这么多。立阳姐，您这间茶室里一共有19件文玩吧？能说出有19件文玩，只能说明你会算数。如果我能把他们的来历都告诉你，你可相信我？愿闻其详。您这间茶室里一共有19件文玩吗？能说出有19件文玩，只能说明你会算数。如果我能把他们的来历都告诉你，你可相信我？愿闻其详。您这套黄花梨是清乾隆年间传下来的吧？不错。价格大概在2000万左右。对，但就想靠这说服我显然不够。好，这上好的黑玉砚台是明朝万历革新年间留下来的物件吧？价值在500万左右。我说的可对？你怎么知道？这黑玉台我爷爷他们可是用了2年多的时间才确定了它的来历。自然是算出来的。算出来的？这怎么可能？丽阳姐，眼见为实。请看好了。算出来的？这怎么可能？丽阳姐，眼见为实。请看好了。桌上19件文玩的来历我都告诉你了，您对我的能力还满意吗？挺满意的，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真不敢相信。那我说这剑是刘备所留，丽阳姐可还相信？王先生的神算我着实佩服，可是这屋内古董的传承和出处都是有考究的，这剑仅凭王先生的一番推测，恐怕孙立阳还是不相信我。100%相信。哎，既然相信，又为何要跟我抬杠呢？莫非他拿话激我，其实是有事找我帮忙？100%。那就是有件东西他也看不明白，所以想让我帮他鉴定。让你帮忙鉴定，100%。莫非他拿话激我，其实是有事找我帮忙？100%。那就是有件东西他也看不明白，所以想让我帮他鉴定。让你帮忙鉴定，100%。丽阳姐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东西想让我帮你鉴定？你怎么知道？既然王先生已经算出来了，那我就直说了。最近啊，确实在为一件古玩心烦。如果王先生能帮我鉴别他的真伪，那可就帮大忙。果然遇到问题，这是一次机会。丽阳姐的事情就是我的事情，小的自当全力相助。王先生有劳了，那就请跟我去趟密室吧。古雅阁竟然还有间密室啊！做我们这一行呀，不得不慎重。前段时间我得了一件元青花瓶，我们用尽办法，无论怎么看都是真的。那还有什么疑虑呢？不知为何，我爷爷心里总有些不踏实，就总是觉得有问题。若是王先生能帮忙鉴得此宝真伪，那我爷爷就能放心买下此瓶了。行，那我们走吧。当然了，不管结果如何，我都会给你1000万的好处费。这就是元青花瓶，一看就非同凡响。此瓶估价8亿。8亿？那就有劳王先生辨别它的真假了。丽阳姐，我定当全力以赴。那就有劳王先生辨别它的真假了。丽阳姐，我定当全力以赴。
问系统，平常不都是抢答吗？今天怎么没动静了？本系统只负责对你提出的问题进行分析，并不是你的私人小弟。好了好了，那我请问你，这元青花瓶是真的是假的？100%假的。如何鉴别？证据就在瓶底内部。鉴别方法砸。虽然我知道它是赝品，但是这也不好乱砸啊，毕竟它值8亿啊。砸的话有风险，不砸的话。王先生看得怎么样了？我敢肯定，这个花瓶它是假的。假的？你可以有证据证明？我敢肯定啊，这个花瓶它是假的。假的？你可以有证据证明？验证它的方法就在瓶底。王先生，这个瓶底我们反复看过多次，并无异样。你所说的证据在瓶底的里面。莫非你是想砸了它？一砸便知。此事事关重大，于情于理，我都必须要通知霍主。确实姿势体大，我愿意和霍主当面对质。我现在就去找张先生。孙老板，别来无恙啊。张老板，真不好意思。哦，出什么事了吗？不愧是老江湖，想置身事外，小爷我必须掌握主动权。张先生是吧？我看你啊，倒不像是卖古玩的，倒是像个卖假货的。哈哈哈哈，孙老板，别来无恙啊。张先生是吧？我看你啊，倒不像是卖古玩的，倒是像个卖假货的。你是谁呀？干什么的？这儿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我是孙老板请来鉴定元青花瓶的。可是你这个是个假货。假货？这多少行家都已经验证过了，都说是真的。哟，怎么不相信呢？来来来，你告诉我哪里假了。虽然有风险，但事情不能输。这是真是假，一砸便知。干什么？这8亿的花瓶砸起来是什么感觉？你凭什么砸？这下心虚了。假货为什么不能砸？小子，我可告诉你，到道上去打听打听，我张永发在道上是个什么号的人物。小子。我可告诉你，到道上去打听打听，我张永发在道上是个什么号的人物。小爷我最不怕道上，闪开。孙老板，你就由着他胡来吗？张先生不要激动嘛，如果最后拿不出证据，我自然会给你一个说法。可如果拿出了证据，那我可得跟你好好聊聊。这老江湖真不简单呢，今天只能以故弄手。这证据到底在哪呢？在哪儿呢？哦，张老板，这名单有二维码。张先生，你要给我个说法。王先生辛苦了，这一次多亏了有你，感激不尽。严重了，去伪存真是我的责任吗？这是我的私人名片，今后有什么事尽管打电话。能帮到你是我的荣幸。5000万的双股剑，1000万的劳务费，顺利结交孙老板，这下一步就是搞定古老六了。喂，月儿，打我电话怎么了？你能来一下我这儿吗？电话里说吧。我想当面跟你说。好，
我一会儿就到。哎呦，我靠！你有权保持沉默，但你所说的会将成为呈堂证供。哎，警官，我是个良民啊。说，大晚上在外面瞎逛什么？老同学，痛啊！你上次怎么回事啊？害我写了一天检查。我那个肚子痛。你觉得我会信吗？哎，对了，你最近有没有调查什么古董造假案？古董造假案？你们这个干嘛？古董造假案？你们这个干嘛？难道你要造假啊？我今天有急事，不跟你说了，下次再跟你解释啊。急着找我干嘛？你先进来再说吧。怎么了？二狗，我爷爷要让我去跟明成集团做联姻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？看到你和明成集团的公子在一起，郎才女貌，般配得很，这不挺好的吗？没有其他的事情了吧？我走了。二狗，其实我是被爷爷强迫的，爸妈劝了也没用。明成集团是云州市最大的古玩地下经销商，背后又有手段，不断吞并我们公司的股份。爷爷为了保住家业，才答应了这次的联姻。爷爷为了保住家业，才答应了这次的联姻。玉儿，对不起啊，是我误会你了。我还以为……你还以为我是自愿嫁给张德发的吗？玉儿，你是我的女人，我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的。哎呀，我的老腰啊！看来啊，得加快进度了。今天先拿下我的宝贝吉祥物。我都已经结识孙老板了，这胡老六应该看得清形势吧？实在不行的话，就把卖双股剑的钱分你1000万。我看他还敢不从。我知道了，不要跟我装。下次你们懂了吧？我知道。走。不是，你们干嘛呢？进去吧你。什么情况？来人呐！救命啊！胡老六，走。不行，为了小弟，不能不管。别动！他们把胡老六拉到这儿干嘛？难不成他能收赎金吗？还是报警吧。没信号，我这全球通的卡呀。设备屏蔽 90%。屏蔽？我去，这帮什么人呢？系统，救出胡老六的概率是多少？37%。37%，错了，我看谁敢拦我。胡老六，这威逼利诱将舍身相救，你这大哥我做的已经仁至义尽了。老六，你在哪儿啊？
老六，你在哪儿啊？春哥，老大为什么要抓那家伙？这太阿剑的山就抓在这小子手里，敢查我们的人，不抓他抓谁啊？老六，老六，哎呀，小点声！你怎么在这儿？这帮人是你派来的？你脑子进屎了啊？还是脑子里脂肪太多了？知不知道谁把你绑来的？我不知道啊，他们把我绑来就是一顿毒打，然后就把我绑在这儿。先别说话，你先把你救出去。不用救我了，我这腿受伤了。你赶快跑出去，报警救我！我的能耐你还不知道吗？别磨磨唧唧。我的能耐你还不知道吗？别磨磨唧唧的。走，二哥，上次的太阿剑让我免于破财，我还挺感谢你的，咱俩的恩怨一笔勾销了。你还记不记得你答应做我小弟？记得又有什么用？想让我当你小弟啊？我操！你怎么这么多钱啊？赶紧走，别废话。等出去，给你1000万见面礼。那还不快走？你这钱怎么来的？你晨曦那边的钱呢？那边老大已经清理过了，现在都是我们的。哎，人呢？我操！从窗户那跑了，快追！完了完了，这下死定了！搞什么呀？这里怎么会有猫啊？肯定没跑远，快找！小小有我机智。哎，好险好险！往哪边逃出去成功率更高？左边 3%， 右边 17%。你干嘛呀，二哥？你是不是来过这里啊？怎么可能嘛？那你怎么知道走哪条路啊？我能掐会算的，你还信不过我的本事？快走！你会算命啊？走走走！我从小就迷这个了。龙爷，查到了，就是他，他就是王二狗。哎呀，抓他的人还没有回来，他怎么自己送上门来？上次太阿姐和袁清花皮。就是这臭小子坏了咱们好事。我老六因为这个太阿剑查我和青老狗，这臭小子肯定是知道了什么，所以才来救他的。他？我看他和胡老六是一样的小角色，真正坏事的是那疯老头。嘿，对对对，我也说的对，最坏的就是那孙老头，他俩啥也不是。要我说，这孙老头就是倚老卖老，真是活腻歪。明儿我就去绑了他。你是猪脑子吗？再胡乱说话，万老的计划，我先给你放血。你会算命？哎，你教教我呗，我从小最迷这个了，我拜你为师。行，没问题。等出去以后，我收你做徒弟，行吗？哎，谢谢教。那两件货怎么可能是那小白脸干破的？这个老狐狸，小样倒是挺能跑啊，再跑一个试试。孙峰，没想到会埋伏我们，是我害了你。小黑子，我保护你，我跟你拼了！呀，没办法了。只能上了。行啊，小子挺能打呀，来吧，两个一起上，吃我一拳。落了，别停，继续。不行了不行了，把我打累了，要是二瓜随你便。你断了我的财路，
我可不会轻易的让你死。什么？断他的财路？我不认识你们啊，大哥。逃出去的成功率有多少？33%。还有机会，可这要怎么逃跑呢？他在想办法，我要尽量拖延时间吧。来啊，一起上！朋友还能打？呀呀呀呀！老婆可以啊，你能扛啊？难道他是逃出去的关键？胡老六是关键，100%。呀呀呀！呀呀呀！老胡，该放绝招了。你说啥？看来只能击老胡了。老胡，我告诉你啊，其实我骗你的。你给我的双股剑，它是真的。我刚给你看的支票就是我卖剑的钱，6000万。哎，对了，我还跟苏老板说，市场里的假货都是你卖的，你和那个太阿剑的是一伙的。我二狗。你个畜生！你们都得给爷死！呀呀呀呀呀！还有你，哎，老胡，老胡，我是激你的，激骗你，骗你啊！啊，不是，厉害啊，全倒了。哎呀，这家伙真沉，终于是逃出升天了。一定要把这些人都查个水落石出，竟然敢对我们的人！疼啊！你是怎么想出这种损招来的？招是损了点，命不是没了吗？你到底哪句话是真的？这除了双股剑，其他都是编的。这剑的钱啊，咱俩一人一半。是真的？骗子！你个大骗子！给我1000万是不是？好了好了，多大人了？哎，对了，你说好了叫我算命，你可别忘了。就你这个资质吧，有点困难。算了啊。我不管，你说好了是我回头的，还有彩头、红包、见面礼啥的。想财想疯了啊，掉钱眼里了，能不能有点出息啊？哎，我不管，你说好了是我回头的，还有彩头、红包、见面礼啥的。想钱想疯了啊，掉钱眼里了，能不能有点出息啊？这样，我跟你说，从今天起，古玩界就是咱俩的天下了，你说这个算出息吧？啊，这小子总不会被人打傻了。对了，你知不知道是谁把你抓了？我要是知道，我早告诉你了。不过我最近也没什么仇家。哦，对了，我上次去调查假太阿剑的事情，会不会和这事有关？你说的很有可能。之前那个原名清平也是有二维码，可能是一伙人做的。这帮人的造假手艺来头不小啊。等等，我连续搞黄他们2笔生意，不会被盯上100%。那老胡呢？与老胡相关60%。哎，这下捅马蜂窝了。哎，这下捅马蜂窝了。二姑哥，是我连累你了。看来老胡还不知道是我拖累了他。既然他认了我做大哥，我肯定要护他周全。这事交给我，以后啊，做事慢一点，别再那么莽撞了。你是大哥，我没认错。喂？喂，二狗，你们的事我知道了，你没事吧？陈老板，多谢你费心了。你怎么样？孙老板亲自给我打电话，难道这事儿跟古玩界有关？我这两天在外地，你和
不会善罢甘休。孙老板，你了解刘芳的底细吗？暂时还不清楚，只知道他们是个造假集团，并且来头不小。听孙老板的口气，对方不简单呢。具体的事情等我回去再跟你说。行，孙老板，您多保重啊。行，孙老板，您多保重啊。可以啊，狗哥，听你们谈话的意思交情不浅啊。孙老板现在有事，而且啊，和那帮人有关系，是我们想的太简单了。孙老头根基深，再加上外面查的又紧，我这边要避一避，所以就麻烦你想办法喽。老六啊，我们这样是不是不太好啊？狗哥，这附近不会有埋伏吧？光天化日之下，坏人哪敢这么嚣张？走了走了走了。哎，狗哥狗哥，要不咱们找个地方玩几天，等孙老板回来咱们再商议。我当是什么事儿呢？你得相信我，我都算过了，现在没事了。况且坐以待毙解决不了问题，咱们得主动出击啊，你怂什么？咱们得主动出击啊，你怂什么？二狗哥，你不会真跟他们死磕到底吧？我怕。你就知道怕。哎，刚才谁还说要称霸古玩圈？只要搞定他们，你的霸业就成功一半了。也是啊，前怕狼后怕虎的，还称霸个屁，对吧？对了，你不是江湖的老帮主，有打探消息的地方吗？那你可方问对人了。城北古玩街有个包大厅，只要你肯出钱，没有他不知道的消息。走，我们就去城北古玩街。这太晚了，他也不会来。不过胖爷，我带你瞅瞅。行，这我以前经常来，他是老赵家的。哦，你瞅瞅，3000，60万，哇，这么厉害！这8000，买了100万青铜器，100万的青铜器啊，啊，厉害了！那当然了。谁呀、啊、你？你不找吧？不用找了，红檀。不用找了，不用找了。100%，这魏爷怎么来找我了？难道我得罪他了？没有啊，我可是每天遵纪守法。红檀一直在造谣诽谤你们的，就是包大厅已经被我抓了起来。你就是王二狗，正是。孙家老头和我赵爷赵爷，这就是我的命运。难道这就是贵人？100%。这么说，我的计划很快就能完成了。100%。收下了。明天你到我家来，就能得到你想要的东西。不过嘛，你走的。是，恭敬不如从命。狗哥，你竟然和他们认识啊！我贵人，你懂什么？来，拿来。喂，老胡啊，你到哪儿了？都等你呢。狗哥，我昨天好像吃坏肚子了，看来今天是去不了了。行吧，就你掉链子，好好休息。老爷，王二狗来了。白老，这是造假集团所有的情况，想得到他，你得拿出点真本事。敢问白老，我需要怎么做？你和厉阳的事情我听说了，但我不相信你年纪轻轻就有这种。那我需要怎么证明？很简单，把我茶室里的古董看一眼。说出他们的来历和价值，说对了，我就认可你。这个 U 盘，拿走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好，一言为定。
请吧，王先生。我，白老，那我就献丑了。嗯，怎么样？看清我这些宝贝都什么价值和来历吗？桌上是六件古玩，均是赝品。你的意思是，我白奇坤，白家第十六代家主，手里都是赝品？啊，问你话呢。是，全是赝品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这些古董到底是真是假？抱歉，白老，这些古董都是赝品。小子，要对你说的话，我没句句实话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改口吗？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，不该。白爷爷，你这下手也太狠了吧！这小子不错，我认可了，就是体魄差了点。他哪能跟白爷爷比体魄呀？老何嘛，当然要认真了。怎么，认真还错了？你是不是很好奇为什么这一桌的假货？是啊，我进来都懵了。白爷爷，你给他说说。鉴定古董，不仅要鉴真，更要识假，同时要有德行和信念，要时时提防被贪欲的心魔所吞噬。这些赝品中有很大一部分来自于同一家，神功堂。知己知彼，才能更好的对付他们。高啊，没错，就是这个意思。白老见识高主，二狗受教了。马屁就不用拍了，你小子当真不错，我喜欢。白老见识高主，二狗受教了。马屁就不用拍了，你小子当真不错，我喜欢。王先生，我们代表古玩协会邀请你加入成为会员。古玩协会会员真的是贵人，100%。还有一件事，为了你以后出行方便，我在你身边安排一个人。哎，不用白老，我这云州市的散打冠军，也是丽阳的妹妹。嗯，孙丫头，你们认识啊？那就更好了。还没被造假集团弄死，就先被这丫头弄死了。拉你进入河西，也许会让你置身险境，所以才需要有人保护。当然，这最终选择权还是在你手里。承蒙前辈和丽阳姐的信任，我定当全力以赴。我愿意加入。嗯。承蒙前辈和丽阳姐的信任，我定当全力以赴。嗯、安排的人啊，被踢出古玩协会了。孙老头啊，指定会让他们自己人补上。我知道了，这是肯定的，我不会让他们留人，后面的计划肯定万无一失。希望如此吧，必要的时候用我的手段。啊，真是太高兴了，晚上都留下在这吃个饭，大家热闹热闹。叫你爷爷和孙丫头一块过来。爷爷去云南了，艾琳说临时有事晚点到。嗯，我们先吃，不用管他们。阿狗啊，你不是能掐会算，那你算算孙丫头什么时候能来。我倒是真不想他来啊。再说这个系统怎么了？那个白老，这几天啊不能泄露天机太多次了，所以啊我我倒是真不想他来啊。再说了，今天系统怎么了？那个白老，这一天啊不能泄露天机太多次了，所以啊我我试试，我试试。系统系统，这孙丫头六点能到吗？六点可能性0%。我操，你终于理我了。那七点呢？0%。十点呢？
0%。不是吧？不会出事了吧？100%。不会有生命危险吧？孙爱玲有生命危险的几率76%。不好了，孙丫头可能有生命危险，那快去救啊！走。他之前说临时有事，应该是去查造假集团的事了。那我先打个电话看看。冠静，孙丫头去抓小毛贼，以她的身手，应该不会有问题。你们稍坐，我去看看。等一下。孙丫头去抓小毛贼，以她的身手，应该不会有问题。系统，孙丫头现在在哪儿？以地图方向显示告诉我。别玩了，醒醒，人命关天呐！你们稍坐，我去看看。等一下。刚刚收到消息，这次的行动还是在上次的废弃仓库。我让红台跟你们一块去。有劳了。管家小心。白管家，有劳了。听你指挥，系好安全带。有白管家在，此行应该没问题了。大哥，你放心，路上啥事儿没有，就等着买家电话了。我和大吕已就位，你们那边怎么样 ？OK， 周围情况如何？不要紧，别，我滚蛋。再次强调一遍，对方手里有武器，请务必小心。明白。OK， 行动。好。